难受的很，给他量量体温。量好没？到了吧时间。晚上咳嗽一夜，咳嗽吭，这起来了吧又不带劲的。来我看，这咋看呢？37度，37，是37吧？搁哪看呢？看不清。正常36.3，36.4。这跟哪显示呢？应该是37。我看看。好，你看吧，这别捏着那个水银。36.7。36.7。还算好吧。我给你多打弄点药吧。原来你找我咱这儿那辛苦，这我就给你，不是一到咱这儿拿屋里拿药，都想起来你找我咱这儿那个情景了。我红眼子硬得很，咳嗽一夜我也没睡成。找药去，药都给老爹屋里的。那时候给这屋抽完店了，所有的药啥东西都给这放的。这是云南白药啊，这都是治感冒的。诺瓦佳换肾片，老爹所有的东西俺都给这保存住了，还是原样不动。你看，这是华姐那时候伺候老爹的时候给他记的这，每一天吃饭温度啥时候量的多少度，都给这放的。哎呀，吃点药吧。奶粉。干炒片。干炒片我上那屋找。这干炒片4个，一回吃4个。走吧。他菜也没有茶。有茶有奶。这中不中哎？这奶咋嘞？白开水啊。哎啥？我都用这奶吃的。吃到肚里头都管糊，蒙子都成碎了。反正也不发烧。好了，剩下的我喝了，现在都碎了啊。